奇。追随汉运唐风，他以丹青妙笔渲染时代精神，内外兼修，他让人格和作品的魅力同步提升。从记者到专业画家，长安画派领军人物王希京。2011年5月28日，中国美术馆里人头攒动，长安精神陕西当代中国画名家作品展在这天开幕，让那些见惯了一些缺乏个性审美疲劳画展的观众不禁眼前一亮。这些具有强烈的视觉冲击力和心灵震撼的作品，不仅呈现出长安画派深厚的文化积淀和艺术造诣，也显示出他们在重大题材、人物、山水、花鸟等各个领域的创新与探索。上世纪60年代，以赵望云、石鲁为代表的西安美术团体曾经在北京等地组织了一次巡回展，他们以表现黄土高原、古朴倔强为特征的山水画在中国画坛引起轰动。50年之后，在中国美术馆里，陕西的刘文熙、崔振宽、王自武等16位画家的100余幅精品，又给人们提供不同的艺术品味和精神享受。这次进京展览的空前成功让王希京感到很是欣慰。作为长安画坛的领军人物，如何将博大、雄强、开放、宽容的长安精神长盛不衰，一直是他思考和探究的重要问题。在这样一个急速变革的时代，艺术家面对着各种诱惑，怎样才能坚守艺术信念？无论是作为新一届的陕西美协主席，还是作为一名画家，这个问题都不容回避。我觉得主要是一个文化自觉，这里中包括这种责任感、使命感啊，应该在容身生活不断的探索创新中去创造更多的优秀的作品来服务社会。从1984年走上专业创作道路后，王希京就是靠着这种文化自觉创作出将近5000幅作品，而且在一些大型比赛中频频获奖。这样的数量和质量的创作在我国画家队伍里并不多见。远去的足音是一幅有纪念碑效果的历史画卷，从中我们可看到谭嗣同、林旭、杨深秀、康广仁、杨锐、刘光第6君子雕塑般的身躯，有坚实体积感的人物造型，遒劲有力的线条，浓淡变化的墨色，淋漓尽致地表现了6位志士殉难之际的壮烈情景。他唤醒了中国一代知识分子促使了中国一代知识分子的觉醒，所以这样的改革的先驱，这样的中华民族的仁人志士我们应该用画笔去为他们去建立一座丰碑来激励后来者。在以人民领袖和鲁迅为代表的一系列描写国家领导人
和历史人物的绘画中，作者更重视线条和墨色的表现力，更注意虚白在布局中的作用。在准确造型的基础上，语言更具有了写意性，更关注人物神韵的刻画，关注蕴含其间的人文精神，更注重用国画的技法表现和传达我们民族的传统文化精髓。所以这个肖像画创作难度比较大，领袖肖像的创作难度更大，你画不好就别人会认为你是一个御用文人，你是在附庸政治，作为一个艺术家，这个领域要表现，你不能回避他，他既是领袖，他也是中华民族的精英人物，也是精英人物，在他们身上有很多我们的民族精神。唐人诗意、板桥关主和蒲松龄、李清照等文人意识题材的写意画，是王希京近年来画的较多的题材。他从最初的对技法、对笔墨线条的感知，转向对心境和心态的表达，进而使观者进入到一种意境高远、深含哲理、充满审美体验的清新之境。这是艺术家用纯真的感情语言所织成的心画。王希京摒弃了旧文人画衰颓的流弊，汲取了传统经典中儒雅高贵的气质，含蓄隽永的意境和自纵飘逸的笔墨，充分施展了纯熟的驾驭线描的才能，简约而劲爽的白描，浓淡相间的水墨渲染，与意象化的图像符号的勾勒和点染中，酝酿出一抹淡淡的诗意。王希京的写实与写意技法已达到可以自由转换的境地，特别是线墨的运用更是高度纯熟，有时候他落墨大胆泼辣，毫无顾忌，墨迹变化莫测，有时候他用线恣意酣畅，遒劲而不失朴拙，有种咄咄逼人、才气外溢的风采。他用简练含蓄的语言与此关联的意境，创造出高于形状的向外之象，在形而上的层面上对人生、对历史进行深邃的感悟和思考。王希京深厚的文化素养和洋溢着书卷气的画作，不由得让人联想到书香门第的熏陶。但王希京出生于一个普通工人家庭，长辈中并无一人从事美术专业。我少年时候、童年时候经常参加一些，比如说学校组织啊，美术老师组织我们去看画展，去看一些画家的一些笔会啊、表演啊，加上我那时候也比较喜欢临摹一些连环画，也有这种兴趣，后来在老师的启蒙之下呢，慢慢的走上这条道路。正因为对绘画浓厚的兴趣，让王希京得以认识他的恩师于正常。有一次我在西安美协举办的一个他的个人画展我在那儿临摹临摹他的作品后来我们就成为忘年之交了。他让我看了很多齐白石的原作，看徐悲鸿的原作，给我讲述一些绘画，特别是中国画方面的一些很多画论包括一些艺术家创作的一些故事，这个对我影响很大。当时于老师虽然不是陕西最有名的画家，但他很有文人的气节和风骨。于老师临终时留下了一段话，更是让王希京终身难忘。我记得他当时说，你有很好的天赋你的路还很长
但是你要记住，要做一个中国的正直的画家，要做一个正直的画家，啊，要有骨气，要有独立见解，不要盲从，不要随波逐流，啊。我记忆印象非常深。王希经初中的时候，因为家境贫寒，买不起那些价钱较贵的画册。为了看这些画册，他每周日都到图书馆看书，但当时图书馆规定，那些印刷精美而昂贵的画册不能借阅给学生。我只能看到那些一般的那些画册啥的，然后我就在那临摹。我每一天早上去带上干粮，然后在那临摹一天。这个执着学画、刻苦钻研的中学生引起了当时一个图书管理员的注意，他叫薛凡。感动之余，他想帮帮这个执着的孩子，但又不能违反规定。想来想去，他终于找到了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你是这样吧，你以后每一天礼拜天来的时候，你早5分钟到我这儿，啊，你早10分钟你到我这地方来，我可以偷偷的把你关在这个库房里边，啊，你在里边你自己去翻，然后到这个这个下班的时候，我再把你再送出去。就这样，在后来的几年时间下来，王希经在这个图书馆的库房里如饥似渴地阅读和观摩那些画册，那一段不为外人所知的幸福的岁月，奠定了王希经日后走上美术专业道路的基础。1968年，从西安美院毕业后，王希经被分配到西安报社做了记者和美编，而且在这个岗位上他一干就是18年。然而正是经过这18年的磨练，为他日后的绘画创作做了一个坚实的铺垫。当年我做编辑时，也可能也相当一段时间是我独当一面啊，要编要采，这个要完成版面设计、刊图设计，还要画很多数量的插图，这个平均每天都在1幅到4幅这样的创作，没有时间去打底稿啊。到后来呢，就直接提提笔来画。在这风风火火的18年里，王希经为报社画了上万幅速写，还完成了20多套连环画的创作。其中越南女英雄入选全国优秀连环画作品选，林中响见获优秀连环画创作奖。新闻记者生涯的锻炼让王希经对于生活中遇到的事情非常敏感，经常会萌发出很强的创作欲望，并不由自主地拿起画笔表现这种发自内心的冲动。76年的时候，我就读到了这个台湾那么中央传来的一个吕佑仁的怀念故土的一首诗：“葬我于高山兮，望我大陆，大陆不可见兮，只有痛苦。”我当时读了之后，我一下子就震撼。王希经深切地感受到一位陕西老人在大海彼岸凭栏眺望、思念家乡的悲凉心境，连夜画出一幅作品《爱国诗人于右任》。作为一个文化人，这个文化良知啊，好像就是你的笔下就是有一种，就是有这种莫名的这种冲动，嗯，很强的这一种表现欲，嗯，因为不是谁安排你一定给你分一个什么任务一定要干。1985年，时任西安美协主席的王希经发现江苏有40多所画院，
浙江有37所画院，而陕西这样一个文化大省只有一所画院。西安作为一个文化名城，还没有一个专业画院，这让他萌发了自筹资金创办西安中国画院的想法。他想让各自为政的书画家们有一个交流和创作的地方，实现当时画家们的一个看似难以实现的梦想。我现在要是一个搞房地产的话，我会得很非常是一个肯定是一个很精明的一个房地产商啊，因为这个过程像资金的短缺的话，这个花每一分钱都会有都要认真的啊琢磨啊，从开始的选址到后来的工程招标啊，到后来的施工队伍的这个施工简历啊，就是这个花园的这样的一个包括一些这个建筑材料都是我自己亲自去选。其实这时王希京的艺术创作已经进入一个上升通道，本来他可以潜心画画，让自己的作品更加趋于成熟，而创办西安画院整整用去了他10年的时间。一个画家有几个10年可以挥霍，但王希京却毫不犹豫地选择了他认定的方向，去做一些艺术家并不擅长甚至是痛苦的事情。那么这种对生活的一种深刻的这一种认识会折射在你的艺术里啊，会去除很多浮躁啊，会有许多的这个从容淡定啊，那么你的作品的时候也会有很多的啊更深邃的东西啊，更深沉的东西，这个是潜移默化的。我觉得这些呢，这个从另一个方面来有成就的一个艺术家。2010年，西安大明宫遗址丹凤厅要在两面墙上展现宽20米、高10米的巨幅的山水画《黄河揽胜》。王希京痛快地接下了这个艰难的任务。中华民族的象征，民族精神的象征，这个黄河演绎了很多中华民族的故事，很喜欢黄河，而且一直对黄河的创作黄河题材一直有一种冲动啊，一直有一种冲动。我想这个能够完成一幅我想这个完成的一幅比较像黄河的一种大气量的大气魄的这样的一个作品。王希京租了一个大厅，把画纸铺在地上，开始了创作。在表现技法上，他既用了中国画的散点透视的原理，以表现黄河汹涌奔腾、一泻千里的宏大气势，又揉进了西画的写实的技巧，强化黄河激浪浑厚的质感，让两者相得益彰。王希京每天都要在那里工作10来个小时，2个月之内几乎天天如此。得弯着腰，这个画每一天画完的时候，你腰都直不起来啊。这个人全身关注的时候不觉得累，但是你一旦画完了以后，人就会瘫，几乎会快瘫倒。这幅大作对于王希京来说是一次智力和体力上的极限挑战。可以说王希京是用了多年来积累的绘画功底和深厚的艺术修养，带着浓厚的创作激情，凭借着胸中的浩荡之气来完成这幅画作的。王希京很崇拜很崇尚法国画家塞尚，也曾经是一度极力地向他靠拢，走非自觉非政治非情绪化，
尽量接近艺术本质的纯艺术的道路。但是那条路后来他放弃了。我觉得我无法走这种纯艺术的道路啊，还是和我们的共和国的这种命运是融在一起的啊，所以我还是愿意用我的艺术去反映现实生活，反映历史啊，去重塑中华民族的文化精神。很多人都不会想到，这样一位才华横溢、名震长安的画家，居然到50岁才举办自己的第一个画展，而且他还总有一种毁其少作的感觉。这种文化的自觉和超然物外的内心，使他在探索艺术的路上有了底气和动力。我觉得我们的民族的文化的特质啊，主要体现在古典精神上。那么这种古典精神总体来说是这个人对自然的崇尚啊，对人性的尊重啊，对尊严的守护，对事物的包容。中国文化人透过表面，他在追求一种向外之向的更高的一种崇高的一种境界和人格精神的一种体现。巴黎潜心学艺，他由石油工人变成画坛巨匠，创造抽象语言，他用独特的画面诠释宇宙万象，在与画布谈恋爱过程中成长，从西方语境向东方禅意回归，旅法画家王彦成。